我弟家拍照还他妈漏了，就是他们一边在上面抽烟，一边在后面给我冒烟，所以今天我哥俩只能吃素了。知道他为啥削皮削的这么认真吗？因为我弟对维 C 和果皮过敏，我曾经用他的嘴测出不少单位卖的那饮料都忘放果肉了。这个茄子好像是我的脑子。水分太大，嘿嘿，得亏肥肉放的。他后来扒一扒就给自己扒鸡歪了。他说：“哥，不用去皮了，我病好了。”我真他妈有病！这个番茄炒蛋呢，你加点小辣椒。这是我有一次吃盒饭学的。你上一口酸甜，下一口辣蒿，吃完之后你刺刺挠挠。这个大肉粒也是我的一绝。那多少人来我家吃完这个卤子，回家就血稠了。但他当时很快乐，让我弟找个能过凉的东西。我脑瓜仁他。今天的菜一般呢，茄肉。肉蛋，但是 Q7 就这点玩意儿，我们爷俩中午简单吃一口。这面条涂了这么香，我不行，我晚上得来个粥。今天家里来几个同学，要体会一下奶的快乐。哎呀，我拿他们都当好大儿，他们他妈天天拿我当孙子。做了个锅包鱼，还做了一个烤肘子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就这个小皮儿，小脆小香小粘牙，还做了个鲍鱼花螺给包。这菜在我家以后肯定是给他搬了。这小锅里光买菜的成本花了156。我决定今年冬天回广州看我前老丈人，一口猪肉都不吃。我上他家我就吃海鲜，我呛。完蒸了点麻辣牛肉馅的包子，这是我有一次在上海便利店吃的，真的巨好吃。你们要不想包就圈好圆子等我开店吧。完在网上学了一个拿白葡萄酒炖的法式炖羊排，我寻让这几个的试试毒，还做了一个奥利奥双层芝士蛋糕。我们同学他妈来电话说，儿子你今天晚上回不回来吃饭呢？完他说，妈你没事别老找我了，我在外面过年呢。今天我们哥俩伙食饭是炸酱面和冻梨冻柿子，这一口凉一口热，差点没给牙吃炸了。还做了一个面包咖喱鸡，前段时间在哈尔滨一个饭店吃过一次，他都不是去没去过东南亚的问题，就是他只要会打字，上网搜一下马来西亚都不至于烤成那个熊样。然后这个嘎嘎香的蘸料记一道啊，你要半夜饿了，你给室友那鞋垫掏出来蘸一下也能对付一口啊。但具体颗数我真给不了，你们拌的时候尝一尝。那嘴老不用不风干了个嘚儿的了。完冰箱剩点虾呀肉呀，我混成辣白的火锅了。今天必须得来吧，吃香香的鲍罗鸡、折耳糕、麻粉、法羊、脆肘、干豆。麻牛包、面嘎鸡、锅鱼，丢一块的冻果、烂火。完，今天有个哥们是头一次上我家吃饭，明显经验不足。一上来吃了3个包子、2块蛋糕，还喝了2瓶冰可。自助餐的大忌他全犯了。完到最后不舍得下桌，在那嗦了咖喱鸡的锡纸。我最近突然爱上了费列罗，但是这一小盒在超市就卖7、80，吃个2、3盒就有点爱不动了。然后我研究了一下它的构造和配料表，看着也不太难，所以我打算试试看能不能做满这一罐，在家实现费列罗自由。不过通往自由的路上总是充满了崎岖，这第一步扒针呢就给我们难住了。我们试了很多办法，用车压、用砖头砸都没什么效率，后来给我们逼的都快用牙刻了，折腾了10来个小时才把这30多斤针子都扒完。这个过程实在太让人绝望，夯夯干了一宿啊！等天亮我一抬头发现我弟那俩腮帮子都不一边大了。然后有了这些真的人，就可以把老演员请出来做真的巧克力酱了。我一直觉着费列罗有点太甜了，所以就想多磨点真的酱放里，结果一磨就是7个小时，那个石磨的磨盘都磨包浆了。接下来就要做非常变态的第3层，它需要4个步骤才能做出这1个小半球，但我们需要1000来个球。然后买不着大小合适的圆形模具，我们找了一圈把家里水管嘎了。等干完这一道流水线之后，我们真是有点心突突了。我当时心里就一个想法，我现在罐能不能装满就随缘吧。真的，我从未如此渴望我活着。还会用到巧克力和椰子油，恰好这2样罪我都遭过。这一把干苦的巧克力，还有这一碗点椰子油，已经是半年前的事了。果然互联网是有记忆的。完了裹最外层的时候，我去偷点懒，就买了好多药丸盒当模具，但是脱模之后发现给巧克力做成大力丸了。后来到底还一个一个手动干，再拿到外面冷藏一下，这自制费列罗就算完成了。掰开一个看了看，这个流心状态还是挺好的。然后对比了一下，在外观来讲，我们做的和原版还是有区别的，当然口味和口感是非常相近的，甚至我认为自己在家做的还会更香一点，成本也省了好多。自己在家做合到最后是1块2一个，但前提是得能熬5天大夜。不过唯一的不同是我们自己做这个巧克力需要有一个门槛，就是得会竖刺儿，因为吃的时候总能听着嘎嘣一声。后来发现吐出来了少许榛子壳。微瑕5毛出。俗话说，金丝银丝不如黑丝，不如粉丝，不如我的粉丝。我穿黑丝的粉丝问我能不能安排个这个，那必须给你安排。
那凑齐挺贵呀，宝啊，你也喝不着，这真没某给头啊，要不？因为这个最贵的是酒，可以找个酒吧朋友借。给我装点朗姆酒呗。啊？别鸡巴讲的没用，拿塑料袋装就行。去你妈！这心眼都让我长了，这玩意整出来贼漂亮。我就不明白这玩意为啥非得拍一下，有蚊子是怎么的？我着急给粉丝做，我就不多介绍了，反正就把这些玩意回一起搅一搅就上菜。这杯是把他们拿大，大就大吧，强行展示。我着急有事，赶紧上医院。还是小杯好看哈，爱谁吧，我得给人反馈去了。再见。花絮一，什么活蝶装的是牛二，那到底要自己花钱买一瓶。但我说实话，朗姆酒太冲了，真可以试试29度半的白酒。花絮二，莫吉托。操，算了，乐他妈谁拖谁拖吧，我整不了这洋玩意儿。再见。我今天早上给我奶去送点水果，完我奶说这2天有点牙疼，晚上要有饭的话整点软和的，但是特意强调了啊，是牙疼不是胃疼，肘子别耽误了，炖烂乎点就行。最近莲藕不错，给我奶做了一盘鲜藕丸子，这个真特别好吃，你们要有孙子也让他给你做一下。完了蒸了不少金头巴脑馅的包子，给我奶压的都非常烂乎，没牙也能吃。我一点不撒谎，我们同学听说有这包子，打3个小时出溜滑来的，着急忙慌吃了4个包子，又打3个小时出溜滑回去了。下大雪了，给奶多囤点口粮。炒了一个古早蛋糕，正好泡着奶吃，还炒了一盘肉松。就这点肉松，我弟撅那扒了2个多小时，我站那炒了1个多小时。我说奶呀，孙子和外孙子不能做到更多了，俩20多岁大小伙子折腰给你炒的呀。头2天给钱老丈邮了200斤大米，换回来这个豉汁凤爪的配方。完了看我那大米挺值钱，有点不好意思。这添加了肉蛋豆、金巴包、汤肘、排玉糊、肉土泥、豉爪、虾稀、藕丸、松、骨膏、疙汤，这就往奶家去了啊！看看那肘子能不能治一手我奶这牙。我今天领你们看看我大哈尔滨的冰糖万物啊！先看一首冰糖大树，再看看这个冰糖树叶子，还有冰糖早餐车、冰糖大铁门、冰糖小路灯、冰糖电线。这一口是枸杞亲测啊，说还没太到时候，稍微有点淡。那些说要来哈尔滨找我干饭的朋友们，抓紧吧！就这么说吧，雪已经不小了，我和大哥都准备好了。夏天终于来了，今天在家酿的水果酒，之前每年酿的少，到最后都不舍得喝。今年为了避免这个情况，我一气买了240斤水果。酿酒这活儿可比我最近干这些玩意儿省事多了，主要我们年年酿啊，那完全可以说是手拿把掐，信手拈来呀。我们甚至早上还订了一只烤全羊，那老板问我几点送，我当时斩钉截铁的告诉他，我说你5、6点钟不堵车给我送来就行。但是人生无常啊，我从6点之后一直在跟他重复一句话，哥们你别着急啊，过1小时咱俩再联系。后来收拾梅子收拾的实在是太闹心了，将近5000粒啊，一粒一粒挑啊，整整干了7个小时。我后来一度看啥都是绿的，那天看直播都有印象吧，那屁股恨不得都定蹬着了，尿尿都不起来，但就是干不完呢。后来选菠萝的时候选的是鸡尾，本来那菠萝选完了能放半罐，但是我们选的就剩1/3了。这1/3能保住，也是因为后来把羊拉回来了。就这属于一个什么原理呢？那拉磨的驴累了，你给它挂一根胡萝卜，它多少也能坚持。后来我们把剩的草莓和青莓都怼菠萝那罐里，好不好喝咱们就3个月之后见吧。我也从来没把仨水果酿到过一个酒罐里，但该说不说的，这颜色是真好看。这几罐子看着太有下，再给这盖盖上，这大工程可算是干完了。就这3泡酒啊，以我的酒量来说，我估计能喝到我出殡那天。等吃上烤全羊的时候，其实都早上4点多了，但是我们实在不愿意接受这个事实，就把桌子搬到了一个没有窗户的屋里，一个个目光呆滞啊，那烤全羊都吃不出啥味儿了。从昨天早上8点开始搬东西，一直干到今天早上4点，心都突突了。以前每年酿梅子酒啊，感觉都是收获了夏天的第一份快乐，但那只是以前。